让我破除乌云密布，蛛丝马迹被我记录，潮起潮落起起伏伏，世间万物为我庇护，沙场熬役对手脚力，坚韧暗器灵化宝玉，成仙除恶出江湖弱，恩怨情仇江湖道义，哎，走过刀山火海龙潭虎穴，被黑风刀我的光芒照亮了午夜，真相的火焰在我脑海浮现，阴谋诡计无法左右我的主见，任我一招一式刀光剑影现神通，出暴安良为国为民我的下个梦，余烈刀不同把我伤不动，笑傲江湖像令狐冲，看我闹天宫像孙悟空，降龙伏虎毫无功，刀剑在我手无愧于天地，哎，苍生为我救，守护江山半壁，哎，下这大修炼在瀑布之下，瀑布是我兵马不输我的部下，江湖之大要学会放得下，没说说的就是你是我的你别拿，翻开历史书的这一页，势必揭开隐藏着的这一切。当我翻开历史书的这一页，势必揭开隐藏着的这一切。大宋。你是想知道，师父为何没有死，又为何离你而去？为师。也是不得已呀。师祖，他德妙，你怎么来了？畜生！师父，师父，你简直就是丧心病狂！你给我滚！给我滚！师父，从此以后，你我恩断义绝。师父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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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师兄，你怎么能做出这样的事来？师弟，他再怎么说也是你的师侄啊！师弟，我没。师兄，你好自为之吧。师弟，师弟，师弟，你师祖当年收了两个徒弟，就是我和你师叔元元子。你师祖最高明的武功就是折龙心法。这心法对悟性和资质要求极高，我和元元子都练不成，元元子却以为你师祖对他有所保留，因而心生妒忌，于是他设计陷害我，让你师祖把我逐出了师门。后来我流浪江湖捡到了你，从此相依为命，直到有一天。师父就是偏心，明明都是他的弟子，却只把折龙心法传授给你。师弟，师父并没有私藏啊，折龙心法的口诀就刻在天魁洞的石台上，这你也都看到，只是这部功法对个人的资质要求极高，你练不成这也很正常。师兄，我也没有练成啊。你就别装了，那老糊涂将你逐出师门这么多年，我就不信你不恨他。师弟啊，师弟，你真的是已经走火入魔了，那老家伙比我都老几十岁了，可以一张脸看着比少年人还年轻，这是什么？这是长生啊！可长生大道明明近在眼前，他却偏偏不教我。若非不是他的对手，我杀了他的心都有。你这个忘恩负义、大逆不道的畜生，竟敢生出弑师的心思！你就不怕遭天谴吗？我不怕。师父小心。师父。真正的折龙心法之前，我是不会让你死的。你这个畜生！你师叔帮我止了血，想带我离开，继续逼问所谓真正的折龙心法。
我们刚刚走出大门，就遇到了你师祖。天龟子师祖。嗯。你师。就是这样，碧无锋的人太过固执了。这些江湖人，身在江湖，从不把朝廷放在眼里。碧无锋不肯交出藏有推背图之秘的铜牌，我们该怎么办呢？那就由他们去吧。可是，现今流传于世的推背图，已屡屡证明了他的灵验。让他流传于外，终究是个祸端呢。儿自然明白这些道理，若是让有野心的人得到他，必会蛊惑人心，造成动荡，黎庶平白牺牲。不过北斗司不还存有一块铜牌吗？那四缺其一，量也无人能够破解。古往今来，从不曾听说哪个皇帝是靠预知未来来治理天下的。两位老人家太过于固执，我也是。这件事情呢，就不提了。但是，偷袭白马寺，杀死空桑派两位前辈的这个歹人，一定要找到。东明先生，放心，一定。嗯，吃饭。嗯，太岁，你喜欢吃哪个菜？那个红豆豆，一直都没有加到。好，红豆豆。臭小子，还装傻，要瞒到什么时候？师父。你是不知道啊，这个妖光别说多凶，就让我再多装几天啊。太岁，跟师傅说什么悄悄话呢？没有，我是说瑶光姑娘是天底下最漂亮最可爱的姑娘了。太岁乖，等明天我忙完事儿我就回来陪你。来得早不如来得巧啊。诸位诸位，窦大人，若虚兄，你们怎么来了？轩轩师兄，我回家中安排好事情以后，就急着赶来与你们会合，没想到恰逢这一席浊酒啊！来吧，一起坐。来来来，熟悉熟悉，可好吃了。坐吧坐吧。这是哪一国的使节？啊，
他们并非国外使节。哦，那却不知他们是何等妖人，竟有资格住在鼓吹台。他们是碧游峰的人。碧游峰，那是何等所在？碧游峰可大有来头，我大宋有一睡仙人陈团，使者想必也是听说过的，那就是碧游峰的大师兄。当年呢，陈团在修炼的时候，你是什么人？你大师伯就是睡仙人陈团，真是得来全不费工夫，不必问我的来路，我只想问你一件事，答对了留你活命，答错的话就弄死你。我听说你大师伯铸造了四面铜牌，内藏一个天大的秘密。我也只是在少林寺与大师伯有一面之缘，之后再未见过，所以对此我一无所知。你是碧游峰的代理掌门，还有什么事你不知道吗？你敢不说，是不是不要命？使者驻地，谁敢乱闯？刚才有人跑进去了。胡说八道，我怎么没有看到？我亲眼看见的。哦，你们很有可能是在其他地方巡逻，所以刚才没有注意而已。你说有人闯进北叔使者驻地，是谁？是害我师父的凶手，他们还抓走了碧游峰的地灵子。满口胡言，此乃北叔使者驻地，闲杂人等禁止入内。由不得你，拿下。什么人在本使者驻地撒野？把伤我师父的凶手交出来！风先生，哼，你们宋人就是这样对待客人的吗？害我师父的一定是你的人，把他交出来。莫名其妙，本使者与你素不相识，伤你师父作甚？青衣，窦大人，我师父怎么样了？你赶快回去领师职吧。青衣，卢范使者，这是怎么回事？一场误会，宋人如此无礼，我会向大宋朝廷讨个说法。
禀报一声，大宋贤王登门求见贵国陆犯使者。谢过王爷。陆犯使者何在？使者身体不适，昨日受了伤，正在闭门疗养。使者说了，伤没好前不见客。王爷，还是请回吧。不见客？本王来了也不见吗？王爷，放肆！起来！贵使，此为何意啊？异国门代表着国土尊严，若王爷强闯异国，就是践踏我大北叔的尊严，就代表着大宋要与我大北叔开战。不知王爷可下定决心了？既然使者身体不适，那孤王就不强求了，咱们还有的是机会见面。走。坐吧。本王去见陆范，可是北叔人。什么人，竟敢到我碧游峰撒野？王爷，北叔使者竟然拒绝您的探望，看来这北叔驿馆之内果然有鬼。是啊，奈何他们不许我们入内，明知道有鬼却不知如何抓鬼。明的不行，就来暗的。瑶光姑娘，你说来暗的，怎么来？北叔国戒备森严，想要潜入，绝非易事啊。我北斗司有个隐光前辈，他的易容术出神入化，如果让隐光前辈潜入的话，一定神不知鬼不觉。不可，隐光有要事在身，现在也不在我北斗司，况且要想找到他，我也不便。哎，那我可以啊，我会幻术，这跟易容术有异曲同工之妙啊。你呀，你就老老实实在这待着吧，这种事情不用你掺和。哎呦，你别把我当小孩子好不好？我也想不把你当小孩子啊，可是你。何方宵小？
为何藏头露尾？难道是没脸见人吗？多说无用，咱们手底下见真章吧。师弟，您先去救人，我来对付他。师兄，此人武功极高，你要小心。世外之人一心追求什么天道长生，此人内力雄厚且全然不善武技，又不善于搏击，又怎能是老夫的对手？哼，师兄，贼人猖狂，咱们一起上。两位世外高人是否已经练就了金刚不坏之躯呢？所有弟子全部离开这里，快走，把他弄起来，走，快。左琳崖大人，左琳崖大人，您这是？你说这送人的地方就是奇怪啊，在自己家院子里还修这么多路，哪像咱们直来直去的。左琳崖大人说的对，送人弯弯绕绕太多，哪里像咱们北书人这么直爽。哎，对了，使者住哪个房间来着？这间就是啊，大人。瞧我这记性，昨天才刚来过，今天就给忘了。行了行了，你们去忙吧。什么时候回来的？哦，我回来找点东西。怎么，你们有看到我出去过？我还以为本使者的行踪足够隐秘，没想到还是被你们发现了。不错不错，毕竟是在大宋的土地上，时刻保持警惕才对。使者教会的是，大人都来淳于峰求见。使者，这个东来人来了好几回了，您既然回来了，是不是见见他？哦，哈哈，好，那见见就见见吧。
你们下去吧。哦，陆范使者，淳于丰大使，您这手干得真漂亮。来来来，坐下说。嗯。哎，那个，淳于丰啊，你找我是有事情吧？啊，也没什么大事，就是上次和使者谈的事，不知使者是否考虑好了？啊，上次那个事啊，我还得好好的想想。也是，毕竟事关重大，使者三思而行，正是老成谋国之举。对了，使者，昨日之事，我看宋人不会善罢甘休，使者万万不可大意，提防他们会派人潜入。哼，不会吧？这驿馆里三步一岗，五步一哨的，谁有那么大本领混进来？使者是有什么事儿吗？我没有什么事。我看使者谈吐之间似乎有些心神不属。我哪有什么心神不属啊？哎呀，实不相瞒，本使者吃坏了东西，肚子有点不舒服。那个淳于丰啊，既然这样，我也不怕出丑了。这个，你先坐一会儿，我先去方便方便，很快就回来啊。先坐，先坐。哇，憋死了。仙人的遗愿也没关系。只要你集齐这四块铜牌，找到推背图，然后把它销毁，因为它是不祥之物。救活儿子。
乎不曾有过放肆，谁知在我的梦中过去往事如梦如幻影，如我只身若倒影。谁管我们是否只要红尘就此，谁推开那扇空门朝朝无知，如梦如幻影，如我转身离断情丝。星火不灭了几时，才说醉生梦死。难逃尽多少英雄忠孝事，还徒念旧日谈，步步良辰说醉生梦死。